你们知道这个小树代表什么吗？这个小树是 FSC 的标章，它是代表这个咖啡杯质料到它整个完工的制程都有符合 FSC 的规范。FSC 规范什么呢？它规范这一片森林的社会、环境、经济都能达到一个平衡、永续的法则。社会也就是他们的居民、部落以及工人都要在安全的环境里头，对这个森林可以进行永续的开采。环境就是包括这片森林的水资源、土壤都不要过度的滥垦滥伐，而让这一片森林的植物、昆虫、动物、微生物整个生态可以一直达到是平衡的状态。而经济就是在这两者的前提都具备的状况下，这一片林业可以拿来做成木料、做成家具、做成纸张，永续的发展跟投入。而新鸿加入了 FSC 之后，进入了 FSC 的监管链，又扮演什么样的角色呢？我们下一集分享。